你们来了，一起睡呀。全全，你已经是大孩子了，你之前不总是自己一个人睡吗？对呀，这个床太小了，我们睡不下。早知道就不帮你追敏慧了，有了敏慧就不要儿子。我现在已经有点后悔，生他。那要不今天算了。不行，爸爸抱你回去。哎呦，妈咪救我！妈咪救我！把这个拿上，这个拿上。圈圈，鳄鱼陪你了。圈圈，哎，我真是坏妈咪。